耗时，看过量。今天打开头条看，我在头条呢已经是第61天了，61天也就是2个月零1天了。4月22，就是2月22到今天4月22号的话，到2个月零1天。其实作为自媒体人的每个人，我想每个人肯定都是最初的思想啊，都是跟我一样的，都是为了收益而来到这个平台，来记录自己的生活，都希望在记录生活的同时也能额外的有一份收益，这个就是我们做自媒体的初衷。像我的话，本来又上不了台嘛，这么有钱，看到别人发自媒体都赚到钱了，我才开始了我的自媒体道路。做到今天的话，真的看到那个收益的话，真的感觉自己做的还是比较失败的。现在那个展现量和播放量的话，一直都不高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下面的话就来说说我，大家都非常关心的这个收益问题。我做了2个月，我的收益都还没有可以提，还没有可以达到提现的整数。可能自媒体的话，没有人比我更惨了吧？做自媒体的话，我觉得他的就是自己说话的那些的话，收益还有单价那些相对来说要高一点。现在我每天的收益可以说是低得不能再低了，每天都是几毛钱那样的收入。等下的话，等我回家的话，我把那个具体的数据拍给你们看。真的已经差不多20天了，都维持在几毛钱的状态。其实一直给我信心给我鼓励的是那么多粉丝，虽然我每天的发的视频播放量很低，别人都问我那么多粉丝播放量为什么那么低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我的视频的话也是比较的乏味吧，也不可能每个人都去观看我的视频。其实对一个新人的话，就是4000多个粉丝的话，也是比较一直支持我的。但是我心里也有一个疑问，我那4000多个粉丝，我也不知道是真粉还是就是平台的那种机器粉来的。活跃的粉丝的话不是很多，大家看一下我的总粉丝数是4906个粉丝，昨日呢掉了3个粉，总的阅读播放量是55万多，累计收益呢是528.1元，但是多数都是好心人赞赏的。我现在打开那个收益，每月收益才13.18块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从4月12号到一直到今天的话，都是全部都是几毛钱，有1毛多、2毛多、3毛多的，多数都是这个数。但是呢，也有一直到现在我发的每个视频他们都会去给我看，给我支持，给我评论，鼓励我，支持我，其实都是粉丝们的支持，是我对我来说是最大的鼓励。所以不管怎么样坚持吧，加油。